好，我们今天讲的叫做量子力学浅说。好，那因为毕竟大家是你们是高一学生嘛，高一的学生，好，高一基本上就是应该是没有基础啦。OK， 好，但没有基础，好，那但是因为没有基础，所以我里面放了不少数学让你们看一下，看一下，好，看一下，就是说并没有要你马上懂的意思，但是呢。让你看一下说那个东西实际上长什么样子，好，让你 有一点点感觉，好，不管是喜欢的感觉还是害怕的感觉等等，好，就有一点点感觉，好，好，那这里面的内容呢，我主要大概是从基本上因为你们没有基础，所以我基本上还是从历史发展的轨迹一路介绍过来，好，那介绍到后面，引入了一点点相关的概念时候，我再把那个概念跟你们讲清楚。好，好，那中间有任何地方觉得听不懂，或者是我讲错了，好，或者你有不同意见等等，都可以随时打断我。好，我不在乎挑战。OK， 好，那就这样。啊，讲错也不知道是吗？不要这样啦，你们还是要有注意听才会知道我讲错嘛，哈。好，那今天内容里面大概会包含这些东西啦，哈。从古典物理开始，哈，然后量子物理的线索，哈，然后出现了两个关键人物嘛，海森堡啦，薛丁格啦，好，这两个名字有听过吧？啊，然后呢，这个量子力学大概用的。原理是什么？好，符号大概是长什么样子？然后它大致上有什么应用？好，我稍微讲一下。不过大家目前呢，其实啊，你如果不管是从媒体从哪里看到的，都是啊什么量子电脑快要做出来了啦。好，然后要不然就是看一些搞笑的，什么叫量子纠缠，乱讲一通的那种。OK， 好，那总之呢，那些都有点算量子力学的。还没做到的事情，或者是比较特别挑出它比较玄幻的部分出来讲，但实际上量子力学有很多很有用的东西，我还蛮希望能够让你们知道的，好，就是关于那个叫做量子力学的应用那部分。好比说，现在大家知道半导体很有用，可是你知道半导体的它的性质是怎么样？其实是有了量子力学才有办法研究的。好，没有量子力学之前，那个瞎子摸象是摸不出结果来的。好，好，那我们先从古典物理的世界观开始。至少大家应该听过牛顿力学，对吧？好，牛顿力学听过的就是所谓 F 等于 ma 嘛，对不对？好，那 F 跟 a 都是一个叫作用力，一个叫做加速度。好，那两种都是所谓向量。那在国中阶段或者高一的阶段呢，你们不太可能。用牛顿力学直接去解一个椭圆轨道的行星绕太阳运动，因为这个还是需要更高深一点的微积分啊等等，但是原则上就是牛顿力学可以做到这件事。那抛体运动也许有机会啦，好，就是你把这个运动分成水平方向跟上下方向，然后加速度在上下的方向，水平方向速度不随时间改变，然后上下是加速运动或减速运动，好，你就可以把这个粒子的轨迹算出来。那牛顿力学里面最基本的概念就是所谓因果律跟确定性，好，就是你给一个所谓的最初的条件，好，你怎么抛这颗球啦，或这颗球在什么位置啦，它的速度是什么啦，然后你就可以预测未来它的位置跟速度，好，那可以很精准的把它的所谓轨迹画出来，这是牛顿力学能够做到的事。那牛顿力学里面有另外一类，这种也是可以预测的，哈，但样子看起来稍微简单一点，哈，但是数学计算没有比较简单，叫做简谐振动，哈，这个就是，你们学过参考源吗？没有，听说过参考源这东西吗？听过简谐振动的参考源，哈，总之就是说你想象说有一个弹簧。掉了一块木块，然后呢，这样来回震荡，哈，那这种震动叫做简谐运动。
好，那简谐运动呢，它这样来来回回的这个振动呢，在时间上的变化是一个正弦函数或者一个余弦函数。知道什么叫正弦余弦吗？啊 ，sine 或 cosine， OK， 好，那 sine 或 cosine 呢，其实它是一个圆周运动的投影，知道这件事吗？好，就是我现在让一个点呢、啊，绕这个圆圈转圈圈呢、啊，转圈圈，随着时间变化，然后我现在不看它在圆上的运动，我看它的影子，我看它投影在 x 轴上的影子，那个影子的振动，那个运动就是像这个弹簧掉的一个质量的这种振动，就是 sin 或 cosine， 好，就是 sin 或 cosine， 一个方向的投影是 sin 的话，另外一个方向投影就是 cosine。好，那所以就是说我们可以用一个圆周运动呢去代替一个这样的振动。当我需要知道这个振动的时候，我只要取投影就好。好，就是我让它投影下来，我就知道它怎么运动。圆周运动其实比这个振动简单，因为它的规律非常简单，就是以等角速度一直绕着圆圈转嘛。所以你知道任何时候它会走到哪里，所以你就把它投影下来，你就知道那个对应的影子是怎么走的。好，好，那你现在如果考虑的不是一颗球的震荡，而是我把好多颗球串起来，用弹簧串起来。好，我举一个简单例子，就是左边那个三根弹簧的例子。这三根弹簧里面那两颗球啊，左右的弹簧是一样的弹簧，但中间的弹簧呢，可能不太一样，就是弹力常数可以是大一点或者小一点。好，那这时候啊，三根弹簧两颗球的这种运动啊，它当然会比一颗球的复杂，可是这个复杂归复杂，它可以被拆解成两种基本成分。这两种基本成分是这样，就这两颗球啊，第一种运动方式是这两颗球的之间的距离没有变，然后一起往左或往右运动。如果左右的弹簧长得一样的话，好，一起往左或往右运动，也就中间那根弹簧没有伸长也没有缩短。所以这时候的运动方式跟它各自独立运动是一样的 ，OK， 因为中间那根弹簧没有影响 ，OK， 我只是把同样的运动照抄两遍而已。好，另外一种基本运动是怎么样呢？是头对头这样运动。好，头对头这样运动，头对头这样运动的时候，你可以把它看成好像照镜子。照镜子的话呢，就是相当于中间那根弹簧啊，你切一半，然后固定在墙上。看单边就是属于这种运动，另外一边就是对称的运动 ，OK。所以这时候呢，请问大家有印象，弹簧如果弹长度减半是叫做那个弹力常数是变大还是变小？啊，弹簧把长度减为一半的时候，它是变得更硬还是更软？同学知道吗？变硬，因为它的伸长量变成只有原来的一半，因为总长度是一半嘛，伸长量就只有一半。那你施一样的作用力，但伸长量只有一半的时候，弹力常数就变两倍。OK， 所以第一种运动，我说一起运动的时候，相当于弹力常数跟原来一样；另外一种运动是头对头这样运动的时候呢，相当于弹力常数变大了，就是左边一边弹簧跟中间的弹簧的一半呢并联。好，那这两种运动会有不同的频率，频率就是指它振得多快。好，好，那现在如果让这两颗球任意运动的时候，数学上可以把它写成刚刚说的两种基本运动的叠加。叠加是什么意思？就是说我把第一种运动是怎么动的跟第二种运动是怎么动的加起来。加起来，我就会得到个别怎么运动的 ，OK， 这是关于叠加的观念。好，那现在如果你把很多个球用很多根弹簧串起来，它就变成一个坡，它就变成一个坡，因为每次震动一点就会影响旁边一点，旁边再影响旁边一点，它就变成一个坡。好，那这个坡呢，当我用离散的就是一根一根弹簧去数的时候，是 I 是一二三这样数的时候，我写出来的方程式会长这样。我把它连续化之后就写成这样，这是所谓坡方程式。好，那你如果会解这种坡方程式，你就会解出这个坡是怎么运动的。好，那前面只讲这个最简单的坡。那我们现在生活在一个这个
3C 产品离不开的年代，哈，这件事是非常非常这个明显的，因为我前天我的手机突然坏了，哈，然后就会陷入一种焦虑，然后还好昨天我又买了新的手机。那我们现在能够用手机，其实靠的是什么？就是电磁波，好，就是我们必须有电磁波才能够做这些通讯。那电磁波这个东西其实是这位仁兄发现的，他叫 Maxwell， 好，你们可能没有听过他的名字，好，就是在他之前，电磁学已经有很多人写下定律，有安培写下安培定律，库伦写下库伦定律，法拉第做实验得到了电磁感应定律，好，然后呢，这些定律其实在他活着的，在他还没写下他自己的方程式之前，都已经存在了。可是呢，他去研究这些定律的时候，他把它整合成一套完整的系统，用数学去写出来的时候，他发现这里面有一个 bug。这个 bug 就是原来的所谓安培定律呢，如果对的话，电容器就不能充电。好，那他为了让电容器可以充电，他就倒过来问说，如果这方程式不完全正确，我要怎么修改它？他就在方程式里面加了一项去修改它，修改完之后，哎，电容器充电的问题就可以解释了。可是它带来一个很意外的效果，就是他根据他的方程式去推导，发现出现电磁波。好，这在原来的那些方程式里面组合起来是没有的。好，他发现有电磁波这东西，然后呢，他就算了一下电磁波究竟传得多快，根据这里面的参数，一个叫做 epsilon。一个叫 mu， 这两个参数呢，一个跟电有关，一个跟磁有关。他去算，发现这个速度就是真空光速。那这个真空光速呢，他怎么知道真空的光速？因为当时已经有量过光速了，实验上有量过光速。好，那当时量的精准度其实很差啦，没有到现在这么准。但是 order 是正确的，就是说，那个后面十的八次方公尺那是正确，前面的系数是二还是三呢？就不太确定哈。那但是就是说，哎，这么接近，他就猜说，第一个电磁场的快速震荡会产生电磁波，这是他第一个他发现。第二个呢，就是这个电磁波似乎也是光，似乎也是一种电磁波。好，那这个他很可惜没有活到看到电磁波被验证，他只活到49岁。就挂了。好，然后呢，他死后几年实验上验证了确实有电磁波这个东西。好，然后后来呢，大家基于所谓光的电磁波理论呢，去发展光学，发现很成功，就是我们现在很多光学上的现象都是基于假设光是电磁波去研究得到的结果。好，那没有产生什么矛盾，所以我们都相信光就是电磁波。好，那好，关于光是电磁波这件事呢，后来又继续演化。好，大家现在经常都会听到光子这个词。好，光子这个词现在可能你听到的次数可能比听到电磁波还要多，但是光子是什么东西我们等一下才会讲。好，那总之呢，你知道在光学的发展上面经历了很多不同的阶段，最早的阶段是把光子当成一个光线在研究，后来发现光是波，就变成研究光波。然后后来发现说光不但是波，光是电磁波。好，光是电磁波。然后最后发现呢，光不只是电磁波，光还具有粒子性，是光子。好，然后最后进到这个光子的阶段呢，它又进一步呢启发了量子力学的发现。好，那我们回过头来讲一点点数学。好，这个应该不会太超出你们认知的范围哈，但是可能不见得有听过，但是稍微解释一下，就是最简单的波就是一个像sin函数或cos函数这样一个震荡的形式哈，然后呢，你就看到这样一个东西往右边慢慢移动，或者往左边慢慢移动。那我要描述这个东西的时候，我是不是要把它写成一个sin函数？它要跟位置 x 有关，它也要跟时间有关吗？假设移动速度是 v 的话，这里就会是一个 sin 什么东西的 x 减 v 加上一个常数。那这个 lambda 是所谓的波长，
也就是说你看当 x 减 vt 的 x 增加了一个波长的时候，这个里面的相位就增加二拍，也就是等于是一个周期，好，一个周期。然后另外呢，如果是时间上呢，经过一个时间上的周期的时候，相位也会增加一个周期，增加二拍。好，那这个东西我们这里面牵扯到几个概念，一个是所谓相速度，哈，一个是叫做坡速或者叫做坡向量。你记住这个 k， 我们等一下会讲到它很重要，哈。把这个 k 呢，就是这是坡长分之二拍。好，这个东西去乘上它传播方向上的单位向量，好，就是给它一个方向的话，那这样一个向量叫做坡向量，好，这坡向量等一下会出现。好，然后你看，我们刚刚不是有解释过说简谐振动可以从参考源去投影得到吗？那现在呢，你想象你是一个人呢，就站在某个位置。这个坡一直过来之后，你就会看到这个振幅上上下下上上下下，就是一个简谐振动。那这个简谐振动呢，你就可以把投影回去圆圈上面转圈圈嘛，转圈圈，好，所以这个转圈圈转到哪里，那个转的那个角度就叫做坡的相位，相位 ，OK。所以当我说相位的时候，你就想象说那个坡它有一个。究竟震动到那个圆圈的哪个位置的那个东西，那个角度叫做相位。好，那你们有学过虚数吗？没有，好，没关系，这边就跟你讲，你们实数普通的数字啊，实数啊，你去乘两个数字的时候，它会怎样？就是二乘以三变成六，六跟二跟三比是什么？离原点更远嘛，对，或者正负号可以让它颠倒过来，但无论你怎么变化怎么乘，它都在一条线上面。你有没有办法把不同数字相乘，让它跑出一条线以外，跑出去转圈圈或者怎么样的？没有办法，对不对？这种数字就叫做负数，就是你引入所谓的虚数之后呢，你好像有一个 x 轴，好像有一个 y 轴一样，那个 y 轴是另外一种数字。好，那个数字呢，它就是根号负一，负一你会觉得不能开根号，但是数学家发明根号负一，叫做 i 就是 imaginary 的意思，想象的数，想象的数字。好，那有了这个想象的数字之后，很多数学的处理就变得非常方便。好，然后呢，你任何数字相乘的时候，它所做的事情不只是可以伸缩，还可以转圈圈。好，那这种东西就是所谓的负数。那既然可以转圈圈，它就会有一个角度嘛，那个角度就是刚刚所说的相位。好，就是刚刚所说的相位。好，那你稍微瞎子摸象听过什么相位这种东西之后，我下一步就告诉你说坡就有这个相位嘛。好，那你们可能听说过双狭缝干涉的实验，好，就给你一个光源也好，给你一个坡源也好，你制造两个狭缝，让它穿过去，穿过去之后呢，它就好像两个坡源呢，两个点坡源重新放射这个坡一样。然后这个坡在中间交汇的地方呢，它叠加的时候就会出现这些所谓的截线，哈，截线。那这些截线的形状呢，实际上会是一些，它基本上会是一些双曲线。有听过双曲线吗？没听过，抛物线听过吗？好，双曲线没听过无所谓，反正就是另外一种线啊，还是一种曲线啊。好，然后呢，总之它会有一些地方是振幅是零的截线，然后有一些地方振幅特别大、特别正或特别负的，就是所谓坡峰跟坡谷。好，那这时候呢，如果我们这个坡是光的话，那这里所显示的就是光的强度呢，会正比于什么呢？我用塞来代表坡的振幅，就是那个振动的幅度的大小。哈，第一个孔出来的叫塞万，第二个孔出来的叫塞土，碰在一起的时候，在同一点上去加，就是塞万加塞土，就得到这个塞。然后呢，光的强度就会正比于这个绝对值平方。好，这个所谓绝对值平方的意思就是，
我刚刚不是画成好像二维的向量嘛？那个向量的长度，那个长度的平方，就是这个所谓绝对值平方，好，代表强度，好。那这里有一个特别有意思的点是说，有可能出现一个是正的，一个是负的，然后抵消掉就变成零了嘛？变成零的时候，强度就变成零，也就是说。你想象哈，我现在有光呢，从第一号孔出来，跟从二号孔出来。那理论上来讲，比如说两道光碰在一起的时候，我应该光的强度，你会想象中是把强度直接相加的话，应该是强度更强。但是不是，它有些时候会变成暗的，有些地方是变成四倍强。好，有的地方就你直接加，你会觉得就强度变两倍，但是呢，它可能有的地方是强度是零，但有的地方强度是四倍。OK， 那所以这个就是它特别有意思的地方，就是当波有相位的时候，就是有那些刚刚所说的那个角度啊，在那里转圈圈那个角度，它有些时候会正，有些时候是会负，有时候是虚数等等，这些东西加在一起的时候，会造成的结果就是。干涉这个东西叫做干涉，干涉呢会导致你的强度会有一些比较不一样的变化。好，那这个是波的特性。波还有一种你可能没有那么熟悉的特性，这个东西大家见过吗？大家见过这个吗 ？YouTube 上面有一些这种影片，哈，就是说你去博物馆里面可能也会看到这种东西。就这里有一个，比如黄铜做的一个平台，好，然后呢，上面放一些白色的沙子，然后你拿一根小提琴的弦这样去，这个拉一下，然后这一片金属就会震动嘛，震动的结果会怎样呢？你会看到，哎，这个沙子会出现一些不同的图案，好，会出现一些不同的图案，然后那些讲玄学的这个 YouTuber 就说，你看这个宇宙是由什么？曼陀罗怎么做造成的？那个都是鬼扯哈。总之呢，这个东西的重点在哪里？你一旦让波或震动啊，它是局限在一个范围之内的时候，你等于把波放到一个容器里面去折来折去，折起来，然后它自己跟自己叠加的时候，我们刚才不是说波的叠加有些地方会出现截线，出现什么东西嘛，对不对？那现在你如果要叠出来形成稳定的振动形式的话，它就会出现这些固定的截线。你换一个频率，它就会换一个样子；换一个频率就会换一个样子。好，因为换频率等于换波长了，波长变了，这个形状就不一样。那有一些波长无法形成稳定的图案，就不会持久的出现。好，就是这些能够持久保持的图案的，都是一些特殊的频率。好，这些特殊频率会被这个形状所决定。好，那我再举一个例子，像这样，我现在如果有一面鼓，圆形的鼓，我去敲这个鼓的时候啊，敲这个鼓的时候，当然我乱敲的时候，它可能是各种奇奇怪怪的震动的波形都有。但是呢，记得我刚刚所说的那个两个谐振子。的振动模式的叠加吗？我们现在波的振动也是可以有不同振动模式的叠加，也就是说，我可以把复杂的振动拆解成基本的振动。这基本的振动呢，就是这几种，比如说这样子是只有一个最高点在中间，然后旁边都比较低，好，或者最高点变成最低点，然后但边缘是完全不振动的。那像这种就是说边缘不振动。中心振动的厉害，但是在这个在两者之间呢，它也会有这种凹凸凹凸的变化。好，然后以这个来讲的话，你看呢，这边凹凸的变化，这边是凹凸的变化，但是这个中间呢，会有一条线呢是完全不振动的，会有一圈完全不振动的。好，那个就属于截线。好，然后更复杂的会是这样。那如果我把它振动的强弱，强的地方用白色表示，那个弱的地方用比较黑表示，它完全不动用完全黑来表示，它就会长成一个像花瓣的形状。好，那这些像花瓣的形状呢，其实是什么？是一些比如说光纤里面的这个光啊，
它的这个基本的模式，基本振动模式，就会长成像这个样子。那这些都是因为你把波在一个范围内把它折来折去，自己跟自己干涉所造成的。好，那大家在那个看到那个什么原子的形，电子云的形式的时候，是不是也看过电子云也是长得跟这很像？就是属于它那也是因为干涉造成的，就是说物质波的波被束缚住，好，被库仑力束缚住，它没有办法跑到很远的时候，它在一个范围内自己跟自己折来折去，叠加干涉形成这些所谓的结线，好，就会变成那个电子云的样子。好，那前面都讲到的都是古典物理可以看到的一些研究的结果，好，那但是在古典物理里面呢，在二十世纪初遇到了一些困境。这里面的困境，第一个是物质稳定性的问题，就是说你现在坐着的椅子、看到的桌子，它都是稳定不变的，好，除非是地震来了或山崩了，否则的话，平常它这么稳固啊，它不会瞬间就垮掉。这原因是什么？你可能会平常觉得它很理所当然。可是，在二十世纪初的时候，拉塞福，大家知道拉塞福做了一件事情，他拿阿尔法粒子去冲击原子核，然后探测这个原子的结构。他发现原子跟大家原来想的不一样。原来大家想的原子呢，是一个实心的，然后电子就是像葡萄干什么之类填在这个东西上面哈。然后拉塞福发现原子有一个很小的原子核，然后外围有一大堆的范围是电子可以活动的范围，好，但是比起那个原子核很，那个原子核比起来那个范围，原子核本身很小，那所以拉塞福建立了所谓原子的行星模型，就是啊，电子绕着原子核转圈圈，好，听起来很合理，可是呢，如果你去估算一下，它转圈圈的那个速度其实是非常快的。好，那如果它转得这么快，它又是做圆周运动，圆周运动是一种加速运动。那电磁学告诉我们一件事，如果一个电荷做加速运动的时候，它会辐射电磁波。所以如果拉塞福的说法是正确的，那电子应该很快就要掉到原子核里面，然后就毁在原子核上，那原子就不能稳定存在。可是我们看到的物质结构非常的稳固，所以这件事显然没有发生。所以第一个古典物理造成的困境就是为什么原子这么稳定。好，然后再来就是比如说你去观察一些光谱，氢原子光谱什么什么光谱，你会发现这种所谓线光谱，就是哎，它某个频率的光是有出现的，但中间有一段空白，到另外一个地方又是另外一种波长或另外一种频率的光有出现，好，它是不连续的出现。那这个从古典物理来看也是很奇怪的，好。然后第三个呢，是造成相对论产生的原因，就是光既然是波，那十九世纪之前的人都认为波一定要有介质，所以光这个波究竟在什么介质里面传，说不清楚，对不对？说不清楚的时候，你看人其实是很会脑补的，所以就给他脑补一个叫做以太，说啊，宇宙中充斥着一个叫做以太的东西，到处都是以太，就好像我们现在觉得如果能量的账算不准的时候，我们就说有暗能量 ，OK， 好，但是我并不是说暗能量一定是脑补完全错误哈，我只是说有这种可能性哈，那但是呢，就那时候大家都假设以太充斥在宇宙之中，才能解释光为什么可以传播。好，可是问题是，根据宇宙中充斥着以太这种想法，你去设想各种的实验，要去测量地球相对于以太的运动速度是多快的时候，得到的实验结果都是无结果。好，无结果就是你根本测不到这个结果来。那这个被称为所谓的第一朵乌云，古典物理的第一朵乌云。但这朵乌云后来变成一个很棒的启发，出现了相对论。好，然后呢，
第二个乌云是什么呢？就是有一个现象叫做黑体辐射。好，其实黑体辐射是什么东西？其实说穿了就是一块烧红的煤炭所发出来的光，那种光就是所谓黑体辐射，就是物体温度高的时候呢，它会向外发光，而那个发的光跟它是什么元素构成的没有太大关系，只跟温度有关系。好，那种现象叫做黑体辐射，太阳发的光也很接近黑体辐射。好，那黑体辐射可以根据古典物理、统计力学什么这些去算算它的这个结果，但是呢，都跟实验结果不合。好，都跟实验结果不合，所以这叫做第二朵乌云。然后后来就由普朗克去研究这个问题，得到了一个解决办法，产生了量子论。好，然后接下来是光电效应跟光的波动说不合。好，就是说光既然是电磁波，如果电磁波去打到金属的话，那电磁波是一直震荡这个金属中的电子，一直震一直震。好，照理讲你要把电子打出来需要一段时间，就是你要一直累积电磁波能量，震震震震震到它脱离金属跑出来。可是不是这样，就你拿光去打这个金属，它要不就是打得出来，要不就是打不出来，而且瞬间。好，就是说你的频率如果够高的时候，紫外线这些东西够高的频率的时候，你可以把电子直接从金属中敲出来。频率太低的时候，你把光转得再怎么强，电子都出不来。好，那这件事跟古典电磁波理论不合。好，然后最后还有一个东西是古典物理固体的比热跟古典理论的偏差。好，就是古典物理预测说一个东西的比知道什么是比热吗？好，比热就是你每上升单位这个温度的话要给它多少热量，这叫比热。好，然后呢，比热呢，你如果把它用在固体上的时候啊，古典物理会预测它是一个定值，这个材料的比热是某一个定值，跟温度无关。可是实际上实验的结果发现呢，你把温度降低的时候，固体的比热会开始往下掉，掉掉掉，到接近绝对零度之后变成零。那这件事很奇怪，就为什么会有这种东西？那爱因斯坦解决了光电效应的问题之后，后来就把同样的思考延伸到去研究这个问题，然后在1907年的时候解决了它。好，提出了一个固体比热的理论。好，然后后来有人去修改让它更正确。好，但是基本概念是爱因斯坦先提出来的。好，好，那前面提到这个黑体辐射。好，黑体辐射就是说你现在呢会得到一种这个是波长，这是辐射的强度，然后不同的曲线是不同的温度。比如说我现在这个烧红的煤炭或者烧红的铁块，它是3000度的时候，它的这个亮度的分布啊，它的这个辐射的能量的分布随波长是这样变化的，到5000度的时候是这样变化的。好，那可是古典物理呢算出来都不符合这个。古典物理算出来可能是从这边就跑到无限大了。好，那后来实在在逼法的情况之下，这个叫 Planck 的人呢，他去做了一件事情，他去凑答案。他凑答案呢就说我可不可以凑出一个公式呢，在很低这个很波长很短跟波长很长都能够符合实验的结果。好，他去迁就实验的结果，去凑出一个公式出来。然后凑出来的公式呢发现他的朋友后来实验量出来的也符合那个公式。那这就很神奇了，因为他不是根据古典物理得到的。然后他就回头去问这个公式究竟告诉我什么事情。最后抽丝剥茧的结果是，这个公式告诉我们，光的能量是这样，光的能量会直接跟频率有关，就是说光是分成能量是一包一包的，这一包一包能量呢是有一个常数叫做 h， 现在被叫做普朗克常数，去乘上光的频率，好，那这就是一包的光的能量了。实际上呢，就是我们现在说的一个光子的能量，就是 h nu。 那普朗克那时候还弄不清楚光是一颗一颗的，他只说这就是这个东西的整数倍，啊，
好，那总之呢，他的研究跑出了一个普朗克常数，好，然后后来爱因斯坦呢就借用了他的普朗克常数去解释了另外一件事情，就是刚刚所说的光电效应，好，就是你让光去打金属，可不可以把电子打出来？好，然后呢，刚刚说过频率够高的时候，瞬间就把电子打出来了，频率不够高的时候，你的光再强都打不出电子来。好，然后爱因斯坦说，好，光其实是光子构成的，光子每个光子带有 h nu 的能量，好，然后呢这个 h nu 的能量呢，它如果超过了你要把一颗电子从金属中拔掉所要的能量，那它就可以把这个电子打出来，如果那个能量不够它就逃不出来。好，也就是说你电子要脱离金属的话，有一个最基本的能量，那个最基本的能量呢叫做功函数，也就是说你想象说电子被困在一个金属的牢笼里面，它金属内部是自由运动，但是你要逃离金属表面的时候，你要好像爬一座山，要你的那个口粮要够多，你才能超越它翻墙翻出去。但是呢这个你光子打进来就是问你给它的能量够不够，你给它的能量够它就出得去，给它能量不够它就出不去。 OK， 那至于说光的强度代表什么意思呢？光的强度代表的是我有多少光子。 OK， 就是我有可能频率很低给它很多光子那也不行，因为单个光子的能量太低了，好，那电子还是出不去。好，总之就是说从爱因斯坦这边发现说光是光子。好，那后来在爱因斯坦之后呢，有一个叫做德布洛伊的人，哈，他呢就这个叫德布洛伊的人呢，他就问了一个很有趣的问题，他说，本来我们觉得是波的东西变成了粒子，光波变成了光子，那本来我们觉得是粒子的东西会不会是波？哈，那电子如果是波的话，它的波长是多少？好，那德布洛伊呢，就从这个光的这个公式里面去借他需要的知识。好，那光那边可以算出来，就是 lambda 等于 p 分之 h，p 就是光子的动量，那 lambda 就是波长。好，他就假设说这个是正确的，如果这个是正确的话呢，那我从这里给电子加速到一个地步之后，我可以算出电子的动量，那我就可以根据电子的动量去算出电子的波长。那电子如果波长知道了，我就知道要用什么样的这个实验的仪器去检验有这个波长的电子。好，然后后来就发现，电子真的会绕射，所以就是有波的特性。好，那总之就是说被他猜中了，说电子也好光子也好，只要是自由粒子，它的能量跟动量呢都会跟波的特性有关。我们刚刚在讲波的特性的时候，有讲到一个叫角频率，一个叫波向量。这波向量就是除了传播方向的资讯之外，有一个数字叫做波数 wave number， 就是 lambda 分之二派。就你只要知道波长的话，你可以算这个 k，这 k 换算成向量的时候，乘上普朗克常数除以二派，好，这个叫约化普朗克常数，你就得到光子的动量。好，然后呢，你把频率乘以二派，就得到 omega， 然后普朗克常数除以二派，就得到约化普朗克常数，这两个乘在一起就得到光子的能量。可是这两个公式不是只对光子正确，对电子也正确，就是你换成电子的时候，电子的能量跟动量也是这个关系。好，也就是说你可以根据一个粒子的能量跟动量去推算它的波长跟它的这个频率。好，那我们再倒回来，就是实际上是德布洛伊这个人先提出了这个想法。好，那我们倒回来到什么地步呢？就是说我们还是回来看光的话呢，在刚刚爱因斯坦那个光电效应的解释里面呢，
它其实主要只用到了光子的能量的观念，没有用到光子的动量概念。那康普顿这个人呢，他做了一个实验呢，他用能量很高的光子去撞电子。那如果光真的是粒子的话，那它就会像一个撞球一样，哈，就一颗撞球去撞另外一颗撞球，然后呢，电子是第二颗撞球嘛，电子就往某个方向跑，然后撞到撞球电子的光子就往另外一个方向跑。可是因为它已经分了一部分能量给电子，也分了一部分动量给电子，所以这个往新的方向跑的这个光子啊，它的能量跟动量其实都变少了，变小。那如果它能量跟动量都变小的话呢，我们可以推断说它的波长其实是变长了，它的波长变长，它频率降低，好，然后呢，它波长会变动多少呢？会变动这么多，好，就新的波长，波长变长了，波长变长，频率降低，波长会增加这么多，好，这个θ指的是我们观测的那个角度，好，然后呢，实验上确实验证了这件事，哈，这叫做康普顿散射，哈，也就是说，爱因斯坦的光电效应呢，只验证了这个能量的部分，没有验证动量的部分。那康普顿散射验证了光子确实是有动量，哈。好，那还有一位重要人物叫做波尔，哈，波尔呢，他其实是比德布罗伊更早的时间呢。他提出了他自己的一个理论呢，去解释为什么原子有这种特殊的光谱，哈，是不连续的光谱。那他的说法是这样，就是说电子在绕着原子核转的时候啊，他虽然说不出什么原因，但是呢他认为啊，他只有特殊的轨道可以选，哈，他只有特殊的轨道可以选，他不能够选择任意的轨道。那个特殊轨道的选择有一个条件，就是要满足所谓角动量的量子化。好，他其实没有很明确解释为什么角动量要量子化。那但是后来我们了解了德布罗伊的物质波之后，角动量量子化就比较好解释了。就是说，你一个波如果绕着圆周一圈呢，它要形成稳定的波形，绕着圆周转化，那你的圆周必须是波长的整数倍。那你从圆周是波长整数倍这件事，你可以推出只有某些波长可以存在，那些波长就会对应到一些特定的频率，频率再乘上 h 就会得到特定的能量，所以他从这样的方式就可以算出这些轨道出来，还有这些能量出来。他算出来这个能量可以预测哪些频率的光可以被放出来，结果跟实验的结果非常符合。好，但是这个故事其实很曲折离奇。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去听那个量子熊系列的那个，你老师有跟你们介绍量子熊系列的一些东西吗？好，量子熊系列有那个高崇文老师，他们有讲一些这种东西，好，就是关于波尔如何发现了他的这种他的理论，好，蛮精彩的，蛮值得去听的，好，好，那。接下来呢，接下来一个问题就是说，现在我们知道光既然有波动性，也有粒子性，那么现在产生了一个问题，就是我如果制造双狭缝给它，然后它产生干涉条纹，那现在我如果让这个波，不管它是电子也好，光子也好，我一次只放一颗，让它通过双狭缝会怎么样？好。你就会发现说，哎，它会凌乱的出现在屏幕上，好，凌乱的出现在屏幕上，你没有办法预测它究竟会出现在哪里。可是呢，随着时间逐渐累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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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累积到最后，你就会发现那个干涉条纹就出现了，好，干涉条纹就出现了。所以你从这个实验结果，你会看到一个什么现象呢？就是说，这些强度高的地方啊，好。我们下一堂课继续。好，我们刚刚看到就是说，无论是光还是电子呢，它具有粒子性与波动性。好，那下一步就是说，这个波，我们只是知道它波动性，这太无聊了嘛。我们想要知道这个波究竟扮演什么角色。好，那
前面有讲过，这些波是可以干涉的，就是波可以叠加变成某些地方强一点，某些地方弱一点。那这个强弱究竟代表什么意思？后来的发现是这样，因为你单个粒子呢，它的出现呢完全是随机的，但是当你大量的实验重复同类型的实验的时候，粒子都是掉到那些强度强的地方，而在那些黑色的地方它不会过去嘛。所以如果是以几率去解释它就很适合，好，就是说这个光的强度也好，波的强度也好，这个强度本身是几率密度的意思，也就单位体积或者单位面积上面出现的几率。好，几率为什么说它是几率呢？因为单个粒子的时候你并不知道它究竟会掉到哪里，你只知道黑的地方它不会去。好，但是大量的重复实验之后，你就会那个干涉条纹就出现了。好，跟就好像我们一些统计学上面去统计台湾什么百分之多少的人会做什么做什么，它并不是在告诉你说你会做那件事，而是说你作为群体的一部分，你不做别人会去做，然后最后就是那个比例的人就会去做那些事。 OK， 好，所以呢我们以这种观念来看的时候，我们对单粒子的单次事件会如何表现其实我们是不知道的，但是我们可以掌握它的几率，就它做某些事情的几率。好，那为了要更进一步呢，去深刻理解这些量子的行为啊，哈，这个叫做海森堡的人呢，海森堡啊，他当初他那个年代啊，其实是真的是英雄出少年哈。海森堡还是大学生的时候，他就已经在那个年代就已经了解当时物理上最需要解决的问题是什么。好，因为他们有一个老师呢，叫做索莫菲呢，经常跟他们讲这些东西，而且跟他们讨论。好，然后他也在那个时代呢，就能够去认识像波尔这样的大师。好，波尔，我刚刚说的那个波尔，大家如果有看过那个奥本海默的话，波尔有出现过。你们有看过奥本海默这部电影吗？没有，有吗？有看过？你有看到波尔有出现吗？啊，对，好，那总之呢，就是说，波尔是一个大师级的人物，那时候就至少比海森堡他们是要大上很多岁的，好，是一个这个大叔。但是呢，海森堡他们那时候呢，就是可以知道说这位大师呢，告诉你说当时最需要解决的关键问题是什么，然后他们在。他们老师的一些引导之下呢，就去研究这些问题。然后海森堡在非常年轻的时候就解决了这问题，哈，二十多岁就解决这问题，哈，二十三还二十四岁的时候，他就写下了所谓的这个第一个版本的量子力学公式，哈。那当然，他这个其实不是凭空掉下来的啦，哈，他在他之前已经有一些人做了一些其他的事情，引导他。去，能够这样去想，好，能够这样去想。那海森堡当时所做的一件很关键的事情是这样，他说：“你波尔啊，你的波尔模型啊，虽然能够解释氢原子的光谱，但是你这个其实没有办法去解释更后面元素的那些光谱哈，因为太复杂了。然后再加上说，他认为啊，波尔用了一个。”应该不可能正确的观念，好，什么观念呢？波尔模型中出现了所谓电子轨道，好，他觉得这些都不是可以直接观察的。好，这边所谓的频率指的是电子在轨道上转圈圈的那个频率，我们实际实验看到的不是那个频率，我们实际实验看到的是波尔说我从一个轨道跳到另外一个轨道的时候，这两个轨道所对应到能量会跟能量差，那个能量差呢，除以普朗克常数会得到一个频率，那个频率才是我们得到的，实验上量得到的。
我们量到的是那个差，不是单个转圈圈的频率。OK， 所以海森堡认为这个频率是虚构的。波尔原型模型中电子轨道的概念也是虚构的，就实验上根本就没有量到这种东西，所以呢，它都不是可以直接观察的。好，实验中测到的是光谱线的频，光谱线的频率，光谱线的频率是指那个两个轨道的那个频率的差，光的强度，偏极化就是指那个电磁波的那个电场指向什么方向。好，还有能阶这些东西，这个是实验有看到的。所以海森堡他就想说，我可不可以发展一种理论，不要使用电子轨道的概念，不用使用波尔的那种角动量量子化的概念，然后呢，还可以得到跟实验符合的结果。好，那经过他一番分析之后，他的确找到了这样一个解决办法。那这解决办法里面呢，用到了一个概念叫做矩阵。你们目前所学的数学应该没有学到矩阵吧？有学过矩阵吗？好，我跟同学大致解释一下矩阵是个什么东西啊？矩阵就是一些把一些数字整理成一个表。好，比如说以这个例子来讲哈，一二三四零零一零零，这是一个矩阵，这是另外一个矩阵。当我说矩阵相乘的时候是什么意思呢？是这左边这个矩阵的横的这一排数字去乘右边这个矩阵直的这一排数字，一一相乘和加起来，比如说一乘以零加二乘以零，得到零，然后一，然后这个再乘上这个直的哈，一乘以一加二乘以零得到一，好，三乘以零加四乘以零得到零，然后三乘以一加四乘以零得到三 ，OK。好，那反过来乘的话呢，如果我把这个矩阵跟这矩阵反过来乘，我会得到另外一组数字，你看零一加一三得到三，对不对？零二加一四得到四，然后零零乘任何东西都是零零。好，你看最后这个结果零一零三三四零零，不一样，对不对？好，那这时候如果我把这个矩阵叫做 A，这个矩阵叫做 B， 这个结果是 A 乘以 B， 而这个结果是什么？是 B 乘以 A，AB 就不等于 BA。好，然后海森堡发现了一件事，就是我们原来在古典物理里面不是有什么动量啦、能量啦、什么这些东西嘛？这些东西呢，要通通都被换成矩阵，通通被换成矩阵。比如说，我们会有一个很大的表代表动量，很大的表代表位置。好，然后呢，海森堡发现呢，这个比如说 P 代表动量， Q 代表位置， P 乘以 Q 跟 Q 乘以 P 是不一样的。然后呢，但是不是只是不一样而已，它们相减是一个有意义的东西，就是 PQ 减 QP 会等于H bar 除以 I 乘上所谓的单位矩阵。单位矩阵是什么意思？就是一一一一一一，这边都是一，其他全部都是零，这种矩阵这叫单位矩阵。好，那海森堡发现了一个这样的特殊关系式，这个特殊关系式呢，它的物理意义就是所谓的测不准原理。测不准原理，好，就是海森堡其实不是先用测不准原理去科普让大家知道什么叫测不准原理，他是先发现了这个数学。好，那但是呢，作为他老板的波尔跟他讲说，你这样子人家会听不太懂，好，你要尽量讲到让人家听懂是什么意思，他才苦思冥想去想说那个数学背后什么意思，最后提出了一个解释，叫做测不准原理。好，那测不准原理什么意思呢？基本上这样讲，好，比如说，我现在呢，我如果要去测量这个一个电子，我要测它的位置跟速度，好，或者位置跟动量。古典物理在测量的精确度上没有设下任何的限制。你如果测的不准，是你仪器不好，或者你钱不够多，对不对？好，那你只要钱够多，仪器够好，
你就可以要测得多准就多准，对不对？好，古典物理基本上是这样一种逻辑。可是你现在听到前面你发现说，哎，所有东西都既有粒子性又有波动性，哎，我现在要去测电子，我要拿另外一个粒子去测它嘛，可另外一个粒子也是波啊，另外一个粒子也是波，那怎么办？比如说我用光去测它，光是波嘛，是波就有波长，对不对？波长，波长是什么意思？波长就是你用那个为工具能去看东西的时候，能看到最准的长度的范围。比如说我今天我用一个波长一公尺的光去看这台，这个是秤嘛，啊，我用波长一公尺的光去看它，我只会看到模糊的一团，因为我的解析度不够，我的解析度就是波长一公尺 ，OK？ 那我要看它，我必须要用波长更短的，不管是声音或是光或是什么任何探测器，我都要用波长更短的东西去看它。好，所以呢，我现在我如果要把一个电子看到，我可能不见得看得到电子本身，但是我可以看到电子运动的范围，比如说电子在这个范围出现，我希望把它的活动范围锁定住。那我要锁定的越清楚的话，我就要用波长越短的光去看它嘛。可是问题来了，波长越短，动量越大，因为刚刚我们说过，动量是什么？普朗克常数除以波长，所以跟波长成反比，波长越短，动量就越大。好，我现在拿一个动量很大的光子要去看电子的时候，我好像拿了一把枪对着电子要去敲它，那这时候呢，我就会对它的动量产生很大的影响。OK， 所以我要把它看清楚位置的代价就是，我会搞不清楚它原来的动量。就电子本来有个动量嘛，那我现在要拿一个波长很短的光去看它，我就动量就很大很大，就去影响电子原来的动量，就电子的动量就测不准了。所以位置测得越准，动量就会测得越不准，这就所谓的测不准原理。好，但是呢，如果你听到的测不准原理就是这样子听来的话，这只是一个好像菜市场的语言，好，就是这种是比较科普的语言啊，你会以为说测不准原理只跟测量有关 ，no， 测不准原理其实它反映的就是波粒二象性。你即使不去测它，它还是有测不准。OK， 就是这是设下了一个天然的限制，好，设下了一个天然的限制，好，好，那这个限制的精确描述其实是海森堡的那个方程式 ，P Q 减 Q P 等于 H 八除以 I 乘上单位矩阵。好，那海森堡发现说，你把这个改掉之后呢，你把这些东西套用到原来的古典力学，你就得到量子力学。好，你就会可以用它去描述氢原子的各种东西啊，或者是其他量子的现象。好，可是海森堡的矩阵力学很难用，很难用。好，就是说，因为大家那年代的数学家对矩阵很不熟啦。好，就算熟好了，矩阵要怎么处理氢原子，他们也不太晓得，就很不好处理，好，不好处理。那这时候就有另外一个版本的量子力学出现了，就是薛丁格方程式。好，薛丁格呢，我想大家可能听过薛丁格的猫比较多一点哈。薛丁格的猫可能比薛丁格还要有名哈。好，那薛丁格这个方程式是怎么出现的？薛丁格呢，其实比起海森堡啊，海森堡比较属于少年得志，就是二十出头、二十多岁就已经那个大家知道他是海森堡了。薛丁格写下他的薛丁格方程式时候已经36岁了，以现在来讲，其实还算年轻啦。可那个年代来讲的话，36岁已经算有点老了，对不对？好，可是他是功底深厚，就是他的物理的整个了解是非常深的哈。那他当时为什么会去写这个所谓薛丁格方程式？其实是这样，他当时在研究德布洛伊的物质波啊，他研究这物质波，然后就给了一个报告，然后就有一个比较资深的科学家就跟他讲说，只有波长
的这种处理方式啊，太 low 了，就太粗糙了。我们既然知道它是个坡的话，我们一定要想办法找到所谓的坡方程式。好，并不是所有坡都是同样的方程式哦，就是他们想要知道这种坡，这种原子里面电子运动的这种坡，它的方程式究竟长什么样子？说你得把那个方程式找到才算数，好，才算真正解决问题。所以薛定格呢就去想思考如何找到这个方程式。好，那当然这里面呢，它需要一些古典力学的知识，好，它从里面去借一些东西知识哈。那这个薛定格写下了这个方程式呢，它的重点就是它是一个坡方程式。那这个坡方程式呢，物理学家比较熟，好，因为大家会解所谓的偏微分方程式，好，知道怎么去玩它，好，知道怎么去玩它。然后薛定格写下坡方程式之后呢，他就去解氢原子的能谱的问题，发现哎，得到答案是正确的，就跟实验是一样的，好，然后呢，所以基本上他就找到了一个正确的方程式，好，找到正确的方程式。但是啊，这个东西啊，就是人呢、啊、都是会有点文人相轻啊，好，就是当时那个年代啊，薛定格不喜欢矩阵力学，跟海森堡也不喜欢薛定格方程式，好，就是这个很奇怪，莫名其妙要去不喜欢人家干嘛？好，那总之后来呢，薛定格自己后来搞清楚说，虽然他不喜欢海森堡的处理方式，但是海森堡的矩阵力学跟他的波动力学实际上是等价的，就是数学上是可以互相转换。他其实在讲同一件事，只是表达的方式不同。好，那这表示就是说，哎，这东西应该是对的啊，不然的话怎么会两个人讲着不同语言，但是实际上在讲同一个物理呢？好，所以后来这个有一个叫狄拉克的人，啊，他发明了一套更方便的符号，可以把这两套语言统一起来。好，就是可以从薛定格的转换成海森堡的，海森堡的转换成薛定格的。好，好，那这个是大致上量子力学的来源，其实就差不多是这样哈。那如果要更进一步的话呢，我们后面就开始介绍一下量子力学里面的某些观念哈。好，首先有一个东西先跟大家讲一下，就说我们刚刚在讲这个古典物理的坡的现象的时候，我们不是有讲说，如果坡被折来折去，在一个容器里面或在一个范围里面，自己跟自己干涉，会出现一些截线或是节点嘛？那些截线或节点呢，干涉的结果最后形成一种稳定的振动状态。那个稳定的振动状态呢，它在数学上的描述呢叫做本真函数，好，叫做 eigen function， 好。然后呢，那个海森堡的那个矩阵力学那些矩阵呢，后来在量子力学里面呢，不一定用矩阵表示了，它有时候用微分符号来表示。好，那这些微分符号或是矩阵的，它叫做算符，叫做 operator。好，那你把一个 operator 去作用到一个函数上，就是你对函数去微分啊，或者是你对一个所谓的航向量去乘矩阵啊，你乘出来之后，通常是得到另外一个东西嘛。可是如果你得到的另外那个东西跟原来的东西成正比，那你就找到了一个非常特殊的状态，这个非常特殊的状态呢，就叫做本真态或者本真函数。好，那我举一个例子给大家看，什么叫本真态或者本真函数。好，比如说蒙娜丽莎的微笑，对不对？我如果做一个所谓近色运算，就是把左变右，右变左，就会从左边那个图变成右边那个图。好，那现在呢？我也有可能去做一种比如说旋转等等这些运动。好，好，有没有可能有一种图形，经过我这一番操作之后，它长得跟原来完全一样？如果我找到一种特殊的形态，我经过某一种操作，它跟原来长得一样或者成正比，那这种特殊的形态就叫做本真函数或者本真值。好，我从前在教这个概念的时候，教量子物理的时候，我都会举一个例子啊、哦，
我国中时候流行一种头脑体操，它叫做有一个人叫做多胡辉，一个日本人，他写了一整套所谓头脑体操的书，里面有一个问题非常有趣，我讲来请大家猜一下。有一只熊，它从它的某个地点出发，往南走十公里，再往东走十公里，再往北走十公里，结果它回到了原来的出发点。请问这只熊是什么颜色的？有同学可以答得出来吗？啊？啊？白色，原因是什么？因为它什么？啊，对，因为它在北极，那北极就是一个特殊的地点，相当于 eigen function， 啊，那我这一番操作就是 operator， 啊，然后呢，我从这一番操作中找到那个特殊的地点，就是找出了那个特殊的量子态 ，OK， 好，那我们现在呢，在这个薛定谔方程式里面，我们经常是去解这种特殊的量子态。这种特殊的量子态呢，会给我们特殊的能量，就给我们这些所谓的稳定的能量。好，然后它可以解出所谓的能谱的问题。好，解出所谓能谱的问题。好，那当我们解出那些能谱的时候，那些特殊的能谱就会对应到波函数的某一些形状。那些特殊的形状是什么？就是所谓的化学键。那化学键是什么？就是我刚刚跟大家解释的，说我其实把波折来折去之后，自己跟自己干涉，就会形成一些花样。那现在在三度空间里面折来折去，自己跟自己干涉，得到那个花样，就是这些所谓的化学键。好，这些轨域了。好，那当你有这些轨域的时候，你原子跟原子之间那个波函数要重叠的时候，它就会有一些方向性上的选择。那这个方向上的选择就很有趣了哈。大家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啊？就是你放眼去望天空上的星星啊，虽然我们小时候会把星星画成五角形，好，我不知道你们还会不会画成五角形哈。星星画成五角形，但是你看真正的星星没有五角形，都是球形。为什么？为什么不能出现有棱有角的星星？为什么？你们知道吗？有没有同学可以给出一个可能的解释？为什么一个东西当它很大的时候，它就变成圆形？它不能够是，比如说像那个管子可以弯成 U 型啊，好，粉笔可以做成长形的啊，好，然后这个可以做的方方正正的啊。为什么你看到一颗很巨大的星星不能是方方正正的？哎，你说对了。好，引力，但是它只是用了一个词。为什么有引力就会这样子？啊？它往中心吸。往中心吸。好，那为什么这些小的东西它也可以往中心吸啊？为什么？引力不够大。其实有两个原因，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学过这种东西，就是。同样形状的东西做成越大的时候越软，你们知道这件事吗？我一模一样的，好，我举个例子来讲，你把一只蚂蚁拿到101这么高，你把它丢下去，掉到地上，它会摔死吗？应该不会，为什么？可是如果你把蚂蚁放大成跟人一样大，同样材质的蚂蚁放大成跟人一样大，从101丢下来，它会死吗？一定死，对不对？为什么？因为你把一个东西同样形状放大，各个方向上都放大成10倍的时候，体积变成1000倍，对不对？重量变成1000倍，截面积变成几倍？100倍。那你站在地上的时候，你的面积变成100倍，但是你的重量变成1000倍，所以你单位面积的压力变成几倍？10倍。10倍是不是就会把一些骨头给撑坏掉？就相当于软骨啊，嫩咖，它就东西越大就会越软，越软就越容易折断。OK， 所以呢，当我们这些小东西小的时候，它靠着化学键。
它可以很稳固的接起来，对不对？有一定的形状，然后重力也没有很大，它可以维持那个形状。可是当东西越来越大，它越来越软的时候，重力又往中心吸的时候，它整个就碎掉了。它只能够最后去调整出一个整体来讲位能最小的形状，就是圆形、球形。OK， 你看像小行星带的那些碎石头，它可以是不是圆形的？啊，一些宇宙中的这些碎碎的石头，星际的这些碎石头，它可以不是圆形的。可是你只要大到一个规模，形成一个星球的时候，它就是圆形的、球形的。它顶多偏离一点，因为它是旋转的时候，它有个离心力嘛，它可以稍微偏离球形一点，但是它没有办法变成奇形怪状。OK， 所以我们平常的东西会有一些确定的形状，跟化学界有很密切的关系。好，这有点扯远了哈。好，那我们刚刚不是有提到说波函数的绝对值平方代表几率密度吗？好，怎么去看它呢？比如说我现在有一些波在震荡，对不对？然后这是振幅，我取它绝对值平方就会长这个样子。那这样子所代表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我让电子在这里出现的几率比较高，这两边出现几率比较高，中间这边几率很低。然后这个就是电子在这边出现几率很高，两边很低。所以比如说我们回头去看这个所谓的 S 轨域啊， S 轨域的意思就是你看那个电子最容易出现的地方是在最中间，好，可是像这种轨域呢，就是这边根本不会出现这种状态的电子，好，就是你假设你的量子态是这个状态的时候，电子在这边是不会出现的，好，是不会出现的，好，可是我们一般的状态是把这些状态叠加起来，好，叠加起来，所以它或多或少都有出现的几率，哈。好，那所谓量子态的叠加呢？假设我们以光来看，以光来看的话，我们有这样一个东西叫做这个偏振片嘛，哈，就是这个照相的同学知道说，好，那这个就是我这个材料可以让某一种方向震荡的电磁波穿过，但垂直方向的会完全滤掉。那所以我现在如果有两片的时候，我对齐的时候，我可以让光都穿过，但是我转动其中一片的时候，我可以让光完全滤掉嘛。好，那它的强度会跟我转的这个方向呢 的投影的 cos 的平方成正比。 好，这叫马吕斯定律。好，那好，那个是关于光的所谓偏振。那对电子来讲呢，它有另外一种状态呢，是刚我们刚刚都在讲原子嘛，电子在原子里面绕来绕去有波函数，但电子自己单独的电子它本身也很特别，就是你让它通过这种不均匀的磁场的时候，你会发现说，欸，它会分成两束，那这两束所代表的意思说 我的电子本身好像一个旋转的一个电荷一样，它就会产生一个所谓的自旋向上的状态跟自旋向下的状态，而且没有中间状态，好，没有中间状态，好，这个是原来没有预期到的，哈。好，那我们前面在讲那个薛定格方程式时候，我们是用一个波函数去描述它，可是自旋只有两个状态，我们要用什么去描述它？答案就是用一个矩阵，用一个这样二乘一的矩阵，哈，就是两个分量的这种矩阵去描述电子的自旋，啊，自旋的状态。所以你看在这种架构之下，海森堡矩阵力学跟薛定格波动力学其实根本就只是部分而已，啊，就是它既有那个波在空间上分布的特性，它又有矩阵不同分量的这个特性，啊，所以两种特性其实都有。好，那接下来我讲一下量子力学里面最重要的概念，哈，就是物理系统的所谓的状态是由波函数或者态向量来描述，啊，态向量就量子态、量子状态的向量，哈，那状态的演化是薛定格方程式来决定，哈，其中决定演化的叫做哈密顿量 H， 它本身是能量的算符，就是它本身代表的是古典力学中能量那个意思，但是它是一个矩阵或者是一些什么微分的东西，啊，然后 H 的任何一个本真态
在演化中只改变相位，不改变几率分布，被称为定态。然后任何可测量的物理量都有对应的算符，测量是这个算符的一个本真值，测量值是本真值，就是说我去测电子的自旋是多少，会得到正二分之 h 八跟负二分之 h 八，我测能量会得到某个能量，我测动量会得到某个动量，这些都相当于是数学上那个所谓算符的本真值，就是我说我用那些操作去代表算符嘛，我去把某个形状操作来操作去，结果操作之后的结果跟原来的成正比，那个比例的系数就叫做本真值。好，那对应于本真值的本真态就是那个我测到的那个状态。好，本真态构成完全集，就是任意的状态是本真态的叠加。好，那你可以把它类比成我今天所讲的那个两个振动的球，然后任意的振动可以看成两种基本振动的叠加，好，就是一起振或者头对头的振是两个基本的振动，把它叠加起来就形成任意的振动状态。好，然后量子力学不能解释测量怎么导致任意态瞬间转变为本真态，但可以预测落入本真态的几率。好，这个很关键，就量子力学的这个解释呢是这样。我这边回头看一下我们那个双狭缝干涉的问题。好，双狭缝干涉这里啊，我们都不让电子也好光子也好通过狭缝，然后不去管它通过哪一个狭缝的话，我们会在最后看到呈现这些干涉条纹。我如果要去管它通过哪一个狭缝的话，我就从狭缝后面去测，就会测到它从哪一个狭缝出来。好，也就是说你不同的测量会得到不同的结果，你不要去测它从哪个狭缝出来，你就得到干涉条纹，你要去测它从哪个狭缝出来，你就会测到它从哪个狭缝出来。好，那这个从量子力学的语言来说是这样说的，说我原来系统处于某一种量子状态，然后我现在要去对它做测量，好比说我要测它的动量，它就会突然间掉入某一个动量的状态，但是我没有办法预测它会掉入哪一个动量的状态，但它就是会掉入某一个动量的状态。如果我要去测它的位置，它就会掉入某一个位置的状态。OK， 被我测到，那个测到的就会相当于是某一个本真值，好，就是刚刚所说那个数学概念上那个数值。好，好，那量子力学不能解释任意量子态怎么掉到那个特殊的状态，但是可以预测掉过去的几率有多大。好，掉过去的几率有多大？好，所以量子力学能做到的跟不能做到的事情分别是这样。好，那我们知道这些究竟能做什么呢？好，讲一个应用啊，就是说我们很多的这种固体材料，它的原子是周期排列的，那根据量子力学呢，你会计算出所谓的能带结构。能带结构就是说我们前面讲过，说这个原子的光谱是这种线光谱嘛，就是一个一个能接嘛，可是这种情况你得到的能量，你会发现它是一段一段的，就是它会某一段是电子可以在这里面自由运动的，然后中间有一段空白，然后再下一段又是电子可以在这里面自由运动，下一段又是空白。好，然后呢，这个结果都是从量子力学解出来的。好，那解出来这个东西能解释什么呢？我们可以解释这三个东西的差别：金属、绝缘体跟半导体。金属是什么样呢？金属就是说我们的某一段那个能量是这个可以连续变化的呢，你的电子啊，就是从低能量的电子一直填到高能量电子的时候，都还在那一段可接受的能量状态。好，那如果是绝缘体呢，就是你某一个能带呢填满了，但上面的能带是空着的，
中间有一段很大的空白，这空白叫做能系。好，这种情况就是所谓的绝缘体。原因是什么？哈，我要让一个物体导电的时候，我一定要怎么样让这电子可以动起来。可是电子要能够动起来的话呢，你根据量子力学会知道说，它一定不能够是在一个填满的能带上，它一定要在有一点空，不完全填满的这种能带上面。好，可是呢，你从这个能带到这个能带啊，如果我要把电子赶到上面这个能带的话，我要用一些不同手段嘛，比如说我加很高的电压，或者是我给它温度扰动它，让电子获得热能跳到更高的能带上。可是因为这个能系太宽了，我们普通的热能给它的能量不够，所以它很难跳上去。它很难跳上去之后，它就不能导电，所以它就是绝缘体。好，那半导体是什么呢？半导体就是在绝对零度的时候，它是绝缘体。可是这个能系啊很窄，所以在我们常温之下，这温度给它的这个热能已经很多了，它有一部分的电子已经可以跳到上面的所谓的传导带，所以它就可以导电了，它就可以导电。好，然后我们甚至可以利用掺杂的方式去改变它的这个导电的情况。OK， 那这种情况就叫做半导体。你看半导体能够灵活去调控的东西很多，所以我们才有办法用半导体来变花样，好，做出电晶体，做出这个基体电路等等，做出很多有用的东西。可是最归根结底，就是我们弄清楚电子的行为是这样的时之前，我们是先有了量子力学，我们经由量子力学，我们才真正了解金属绝缘体跟半导体真正的差别是什么。好，你在那之前的话，你都只有非常模糊的经验累积的知识而已。好，那事实上历史的发展上啊，很有趣的是说，因为早期半导体很难做得很纯，所以它含很多杂质的时候，它的行为很多变，所以你量这一块 sample 是这个行为，量那一块可能是另外一个行为，所以物理学家很怕去碰半导体，说那是一个脏的物理，很脏的物理。 OK， 好，后来你把它搞得纯化之后就不脏了。好，讲了那么多，总是要讲一下量子纠缠吧。那我们就来提一下量子纠缠这东西怎么来的。量子纠缠是这样来的，就是说其实是爱因斯坦他们先爱因斯坦呢、虽然他也算是量子力学的催生者之一，但是他本身他对于量子力学的官方说法不是很买单，他总觉得纯粹用几率去讲这些东西有点不靠谱，所以他就觉得说量子力学是所谓不完备的。好，不完备。那他本来跟波尔他们吵架，吵来吵去都吵不出什么结果来，结果他在1935年的时候，他想说哈，我终于找到一个量子力学的大 bug 了，哈。然后呢，我终于可以给量子力学致命的一击。他就找到了另外两个人跟他合作，写了这篇 paper。 这两个人其实是帮爱因斯坦工作的博士后研究员。那他们写了一篇这样的 paper， 叫 Can quantum mechanical description of physical reality be considered complete？ 就量子力学的描述，物理实在的量子力学描述是完备的吗？这很文绉绉的名称啊，就是这个很有哲学味道的一个 paper。 那他们在里面提出了所谓纠缠态的概念，就是两个粒子呢，你可以让它处在一种很特殊的量子状态，这特殊的量子状态呢不能被拆解成个别粒子的量子状态。我们普通简单的量子状态是说，我比如说有 A 粒子 B 粒子，我说 A 粒子在 A 状态， B 粒子在 B 状态，然后 AB 粒子同时出现的时候就出现在 AB 状态，就把 A 状态跟 B 状态乘在一起就变成 AB 状态。可是呢，这里面创造出一种状态呢是联动的，就是说你拆不开，你拆不开说
它哪个是 A 的状态，哪个是 B 的状态，是它们一起的一种状态。那这种特殊状态叫做 entangled state。那这 entangled state 妙在哪里呢？就是说，你对其中一个粒子做测量，会立刻影响到，因为我们刚才说过一件事，测量会使波函数突然跳到某一个特殊的状态嘛，对不对？好，那这个所谓的纠缠态，它是由两个不同的部分组合起来，然后呢，你测量的时候啊，你会从这两种不同的状态中选出一种状态，那那一种状态呢，会决定了另外一个粒子是什么状态。好，那这个蛮玄的啦。好，就是说我现在如果电子做出一种纠缠态，是所谓的spin singlet state， 就单自旋单态这种特殊的纠缠态的时候，你把这两个电子分得很远，我测 A 电子得到的是自旋向上，我就会立刻知道 B 电子是自旋向下。好，不论无论他们当时离得多远，好，无论他们离得多远，那这件事其实是爱因斯坦他们先发现的，可是爱因斯坦就很不爽，为什么呢？因为爱因斯坦曾经证明光速是最快的速度，他说不可能影响的啊！我现在如果我对一个粒子做测量，他就算知道了是这样一个状态被选出来，他要告诉另外一个粒子，最快只能透过光嘛。可是你这个东西是瞬间变化的，它怎么可能发生这样的事情？好，所以爱因斯坦认为说量子力学一定是有问题的。好，那波尔呢去反驳他，但是呢也只停留在这种理论上的反驳，也讲不出个完全能够确定正确的结果来。好，那多年之后有一个叫贝尔的人，他写下了一个叫贝尔不等式。贝尔不等式它是怎样的？说他没有特别说量子力学正确或错误，他只是想说，好，如果爱因斯坦的这一套思考逻辑正确的话，那测量结果就要满足一个叫做贝尔不等式的东西。那如果你实验得到结果是违反贝尔不等式，那爱因斯坦就错了，那量子力学有可能对，不见得一定对，但是对，有对的可能性。OK， 那实验的结果最后发现爱因斯坦错了，好，然后呢贝尔不等式是被违反的，所以量子力学很可能是对的，很可能，好，很可能是对的。好，那从这边出发之后呢，说哎，既然可以做出纠缠态，可以做到这样的事情，那如果我做多粒子的纠缠态可以做什么？答案是多粒子纠缠态你就可以做量子电脑。 OK， 就是你会在一个很高维的抽象空间中去叠加那些波，然后呢，那个叠加呢，相当于一种运算，然后你怎么样读出答案来呢？做测量，你某一种测量会让波函数崩溃到答案的状态，然后你最后就把答案读出来，那就是量子电脑。OK， 好，但是呢，这里面有一个很高难度的事情，就是你要把多粒子纠缠起来。这其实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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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难的，因为纠缠态很容易被环境干扰。OK， 所以你温度稍微高一点，量子特性就破坏掉了。好，所以为什么量子电脑这么难？其实难在这里，就是你很难做一个多粒子纠缠态保持很长的时间。OK， 所以大家，但是世界各国都拼命努力在朝这方向前进。好，那有另外一种没有用到这么高难度的，也用到量子力学，叫量子密码术。好，量子密码术、量子加密，这些都是已经行之有年，算是成功的技术。好，但是量子电脑的话，就还在路上。好，那目前是做到什么多少个 qubit 等等，我们就看嘛，看它未来的发展是什么样子。好。好，那这个我刚才说的量子纠缠基本上你就可以看成这样。好，比如说有一个叫做拍介子的东西，它本身不带电，它可以衰变成两个光子。好，然后如果你从角动量来看，我如果出现一个光子是右旋，另外一个也会是右旋，然后如果是左旋，另外一个也会是左旋，所以你从角动量守恒来看，它可以写成这样。可是呢，光的这个状态呢
它可以用另外一种写法，就是偏振，就电场究竟往哪个方向振动，然后那个东西可以在数学上证明它等于这个写法。这写法的意思就是说，如果一号光子朝 X 方向振动，二号光子就会朝 Y 方向振动。那如果一号光子 朝这个 Y 方向振动，二号光子就会朝 X 方向振动。好，所以呢，这个你可能觉得没什么，角动量本来就要守恒，所以没什么稀奇。可是同样的东西写成这样子就很稀奇了，就是说，哎，我怎么知道？他怎么知道我要往哪个方向去选择哪个轴叫做 X 轴 ？X 轴是可以任选的，哈。就你们通常听到的纠缠态，可能会有听到一个说法说，说我有一只红的袜子跟一只绿的袜子，我本来不知道把它分开，我看到一只绿袜子，我就知道另外一边是红袜子，这没什么稀奇，对不对？可是呢，这是假设它是袜子。可量子态是什么东西？是你测量之前它没有固定的形态，所以我用另外一种方式测量，可能袜子就不是袜子，而是变成一杯咖啡。那如果这边是一杯咖啡，是拿铁，另外一边就变美式，嘿，那他怎么知道我究竟是要测量袜子的颜色还是咖啡的口味？这我可以随时改，可是当我改的时候，另外一端就立刻出现反应。OK， 这是他比较非常奇特的地方。好，这就是量子纠缠态。好，那纠缠态还会扯到所谓薛定谔的猫。好，这大家可能都听过了。好，但薛定谔猫大家可能只听过什么又生又死，其实不只是这样。薛定谔的猫呢，其实是纠缠态。怎么讲呢？就是说，一个盒子里面有毒药，有这个什么放射性元素等等。放射性的元素呢，它是不一定会衰变的，但它如果衰变就会导致一个锤子去把毒药的瓶子敲碎，敲碎之后呢，毒药释放出来，猫就会死。所以没放射就没毒气，然后猫就活。然后跟有放射就有毒气，猫就死，这两种状态叠加在一起，这才是所谓薛定谔的猫的状态。好，那但是在把盒子打开之前，你不知道是哪一个状态，那你盒子打开的时候，你才知道哦，是这样一个状态。好，所以这个才是所谓平常大家所听到的薛定谔的猫的状态。好，不过这边我要稍微吐槽一下，就是你可能会怀疑说，猫怎么可能会既生又死？怎么会有这种状态呢？好，那是因为啊，我们其实生跟死啊，我个人的理解，它其实不是两个状态，而是无穷的状态。就你生有各种不同生法，死有各种不同死法。OK， 有这么多的状态，它有一些微小的差异，你根本分不出来，但是你很模糊的把它分成生跟死。OK。那如果你以量子力学来看，如果你真的要以量子力学来看，一个巨观的物体，所谓的生或所谓的死，其实都是大量的微观状态。好，那只是说这大量微观状态里面分成两群比较明显，一群主要是生的特征，一群主要是死的特征。OK， 好，那如果这样去看就不会那么奇怪了。只是那个我们平常的语言其实受到的限制很多。好，我想我今天大概就讲到这里。好，我猫怎样？猫可以箱子里的猫可以是一个观测者。很好的问题。你可以猫去观测一只跳蚤，对不对？好，那。当然，它很可能可以是一个观测者。这个问题其实非常难回答，好，因为实际上我们平常所看到的巨观物体，我个人都认为我们没有办法用单一的量子态去描述它。OK， 就是我们所看到的，其实它是很多重的，该怎么说？它是很多种不同量子态的综合表现的，好，但是呢，如果你要把它当成量子态来看的时候，确实这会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我没有办法回答你，好，没有办法回答你，我只能说，如果你研究的是一个很单纯的，只有少数粒子，也没有生命的这些状态，量子力学都可以解释得很好 ，OK， 就是也没有哲学上的
麻烦事。但是你只要牵扯到生命体的时候，确实很多问题不好回答。OK。就是什么？就是，因为猫已经在里面进行观测，那箱内的量子系统是不是早就已经塌缩成一个本身体？只是对外面的我们来说，我们跟猫假设没有办法沟通，我们就不能确定。那猫就算知道，它也没办法跟我们沟通，所以这是一个未知。那这个已经塌缩，它算一个事实吗？不晓得，我没有办法。回答这个问题，我只能说这样子，就是说，他说只不过是一个科普的说法。好，那数学上的说法就是说，我们可以预测一个投影，好，投影，我从希尔伯特空间中某一个状态去投影到某一个我要测量的本真态，那个投影是什么 ？OK， 但至于它究竟怎么投影过去的，我们真的不晓得。真的不晓得。好，那这方面其实还有很多探索的空间呢。OK， 可以吗？好。